欢迎收看小鸟为大馋丫头不结婚没有身材焦虑快乐干饭的一天，她都吃了啥？我来更新啦！早上好啊，姐妹们！早上咱们简简单单吃2个煎蛋、2个烤肠，还有2根小玉米。昨天晚上我弟凌晨1点多来，把我给叫醒，像神经病一样在这给我探讨恋爱观。我的天哪！我一个单身狗，他要和我探讨。今天早上5、6点才睡觉，给我儿子送到学之后，然后我就回来煮了点玉米。还有一个小包子，咱就先垫吧。这个小包子我就直接放在微波炉加热了一下就可以吃了，老香了，超喜欢吃这个包子。这个包子一包是有12个，我吃的是有12个。吃完喽，吃完感觉还差一点，然后就煮了2包板面。这个板面就是有点烫，然后它这个汤汁儿，这个面都把那个汤汁儿基本上都吸光了。我里面又加了一点那个豆芽，不要看它没有什么颜色，但是它真的是很有味道的，挺好吃的。吃完了就去睡了个回笼觉，睡起来之后咱就把这个昨天晚上我凌晨2点烤的这个盆塔和这个蛋挞，他一直在跟我说话，我就想睡觉，但是他又不让我睡。没有办法，我就把这个烤了一个盆塔和蛋挞，然后昨天晚上没有吃，大半夜的我就是那时候也没什么胃口，所以没吃。咱们今天把它给吃掉。这个盆塔是放了有1盆半的放了大概是1盒半的蛋挞液，然后这个烤的这个蛋挞是昨天凌晨烤的，现在都1点了，现在吃着还特别酥脆，放了都有10来个小时了吧，真的好好吃呀，姐妹们！它是有那个18层酥皮的，又酥又脆，然后配上这个奶香的这个蛋挞液，而且巨好吃。吃完了，这个4、5点的时候，我弟弟给我送了点这个馄饨，他给我包的。然后这个蛋糕的话是昨天订的，这个啥蛋糕？这个榴莲蛋糕。今天我生日，姐妹们。然后这个是昨天订的蛋糕，然后昨天没有太想吃，今天我就把它给吃掉了。今天过完生日我就30岁了，我的天呐，老了。然后我弟弟给我包的馄饨，他今天给我送过来了。他说我是个半糖人，就是脑子不够用。他还专门给我配的料一块拿来了。他说怕我配的不好吃。我弟弟真的对我特别好，哎呀，我真的是心里有点小感动呢。吃完蛋糕我就用这个解腻，但是我发现没有录上，那个吃了那个馄饨我就没有录上，姐妹们，我真的是太难过了。解完腻之后，这个是今天订的蛋糕，这个是一个那个苹果的色素奶油小蛋糕，今天的奶油特别厚。上面的那片叶子是翻糖，还挺好吃的。这个蛋糕里面加的是那个草莓酱，然后我买的这个草莓酱拿过去让这个店家小姐姐给我多放一点。该说不说，今天吃2个蛋糕，吃到后面真的是着实是有一点腻了。总而言之，咱们是把它给吃完喽。吃
吃完之后，然后这是晚上11点多，快12点了，我就有点饿了，然后给自己煮了点这个曹氏，用了曹氏辣卤底料煮了一碗丸子，然后我儿子吃的是那个大黄米汤圆。可能是晚上的时候真的是吃2个蛋糕真的是有点腻了，就是想吃点这种辣的。真的吃这个曹氏真的好过瘾呀，又辣又过瘾，让我都想不起来下午吃的那个蛋糕的腻味儿了。我这里面还放了贡菜和那个金针菇，这曹氏里面放贡菜真的也特别好吃。当然吃曹氏不能缺了这个米饭，所以我还蒸了点米。嘿嘿，刚刚没有吃是因为没有蒸好呢，这会儿刚好这个米饭蒸好喽，就着这个米饭吃的话，就感觉没有那么辣了。我儿子把我这个手机给碰掉了。真的吃到腻的东西，一定要吃点辣的才能解腻。今天吃的2个蛋糕都是6寸的、7寸的。到最后我就把这些全部捞到碗里面一起吃了。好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